教你不放一滴油，用空气炸锅做脆皮烤鸡，好鸡又健康。找一只失恋自杀的三黄鸡，全身做一套针灸，再放2勺生抽，1勺老抽上色，料酒去腥，蚝油增鲜，盐调味，白糖增加口感，胡椒粉增味，1大勺蜂蜜，这是脆皮的关键。然后按摩10分钟，再腌制2小时，时间越长越入味，再放入空气炸锅，180度烤30分钟，记得10分钟翻1次面。好了，就是这么简单，你想不想吃呢？抖音。